开始。柔道社孩子们认真学习，每个动作相当扎实。不管是过肩摔还是正面迎击，这群来自和平岛地区的孩子们加入柔道社，有人从小学到大，衣服渐渐缩水。市议员吕美玲和民众党基隆市党部主委林玉峰慷慨购置新的衣服，亲自送给孩子们。除了和平国小以外，还有八斗国小。那如果说其他的国小愿意的话，我也全部的都可以免费，包括詹教练，他可以免费的来教学。然后在柔道服上面，我也会来共同的募捐这个柔道服。我希望大家一起来推广柔道，让孩子防身，并且让孩子全能开发。其实，在和平岛，在中正区也是算是很乡下的地方。那在吕议员跟詹教练的努力下，让我们和平岛的小孩子有多一个的选择。对，其实柔道运动是很好的运动，也希望他们借由柔道运动，能够学习更多。对啊，那将来为我们和平岛争光，也为基隆争光。担任和平国小柔道社教练，同时也是基隆市体育会柔道委员总干事詹正杰，更是无私的奉献，不收取学费，希望让这些偏远地区的孩子们能够习武健身。因为我们那开始要推展这个柔道运动的时候，就跟议员情谊啊，希望议员能支持我。那议员听到这样的情况的时候，也非常的有那种心来协助我们来推动这个运动。那其实运动很多种类型的，但是对于柔道这个来讲，它是比较属于防卫性质的这个运动。那除了防卫以外，它保护的这个练习啊，也是从基础开始建立的。那多年来那个议员啊，不管是在实质上啊、物质上啊、衣服的赠送啊，这等等，其实议员非常支持，所以我们很非常感谢议员这样子对我们这样的一个支持的一个行动这样。参加中小园联合运动会柔道组的比赛，我们成绩大概可以拿到全人西洋是大概三分之一左右的奖项哦，那成绩非常好。女子团体我们拿到了第二名，男子也成绩也非常的好。那不管男生跟女生都能拿到个人赛非常好的成绩哦，很多小朋友哦原来在刚进来的时候瘦瘦小小的，可是到了这个时间的时候，发现哇，原来他的身体的能量这么强大。好，感谢了教练还有议员给我们这么好的机会。詹教练，詹正杰教练是我很佩服的一个教练哦。他为了要推广柔道，尤其他的老师是一个非常资深的柔道，我认为是一个柔道家了哦。他也是我们全国柔道裁判。然后呢，他为了要秉持的老师的信念，把柔道推展下去，所以呢，他是无私的奉献，甚至不收费用的来指导教导这个每个学校的柔道社，甚至积极的奔走要成立柔道社。那因为他来找我，所以呢，我就觉得被他的那种真诚，而且那种信念感动。甚至呢，他也告诉我，其实运动不仅可以让孩子防身，也可以刺激那孩子大脑的开发、潜能的开发，而且让孩子更有自信。因此呢，我就觉得这是对的，而且也看了非常多的许多的国家也都是借由这个运动来开发孩子的潜能。因此呢，我非常赞同他，所以无论他跑到哪一个学校去成立柔道社，我都会积极来邀约大家一起来协助，然后共同来成立柔道社，并且在他们需要物资的捐助的时候，我们也一起来帮忙协助。课堂上小朋友认真学习柔道术，希望长大之后也能够帮助他人回馈社会。记者黄少明基隆报道。